飞儿，你背信弃义，投靠本妻，我一定要诛了你这卖国贼！手下败将，你都快要死了，怎么不见娄玉出来救你呢？难不成他已经废物到要让一个女人来拖延时间，弃城逃命去了吧？娄玉，他不会来的，还是我们不要再纠缠。我没死。大小姐，王府传来消息，九王爷今日凯旋归京。我回到了1年前。娄玉，这次我成全你。